洗衣机怪怪的，儿子这次没有先查网路。洗衣机的声音是从脱水那一下开始怪的，原本只是规律转动，忽然多了一声闷闷的撞响，像里面有什么地方没有接好，又在下一圈重新撞了一次。儿子站在阳台门边回头看了一眼，手已经把手机拿起来，搜寻页也亮了出来。客厅的电视还开着，爸爸坐在沙发上，本来正看着画面，听见那声音后，眼神慢慢往洗衣机那边偏了一下，却没有先开口。儿子的手指停在搜寻栏上，像差一点就要打下洗衣机怪声。这种家里的小问题，现在好像只要先问手机就行了。可那一下，客厅里没有人真的先动，只有洗衣机又闷闷响了一声。儿子没有立刻打字，手机画面还亮着，搜寻栏空着，手指停在上面一小下，像只要再往前一点，这件事就会直接交给网路。妈妈站在旁边，也先看了手机一眼，嘴巴微微张开，本来想说不然直接找人来看。洗衣机又重重晃了一下，那声音一出来，连电视里的人声都像被压过去。爸爸还坐在沙发上，没有起身，只是眼神又往阳台那边多停了一下。家里一下子很像分成两边，一边是手机、搜寻、维修电话，另一边是那个以前只要东西一出问题，大家第一个会先回头看的人。儿子终于把手从搜寻栏上移开，先把电视声音关小了一格。可他还没有叫爸爸，也还没有把手机收起来，爸爸这才慢慢把身体往前倾了一点。他没有急着站起来，也没有先说我来修，只是先听了一下洗衣机又转了一圈，等那声闷响再出来一次时，才低低说了一句：这不是皮带。儿子和妈妈都停了一下。洗衣机还在转，阳台那头的声音没有停，可客厅里那一秒却突然很安静。爸爸又往那边听了一次，才接着说：比较像脱水桶那边在撞。他没有把话说得很满，也没有像以前那样起身就要动手。可光是那一句判断，已经让儿子原本停在手机上的视线慢慢转回爸爸身上。这一次，家里没有先得到修好的答案。洗衣机还在阳台那边闷闷转着，声音也没有因为爸爸一句话就变小。可是儿子原本停在手机上的手已经没有再往搜寻栏按下去，他只是看着爸爸，又看了一眼那台还在晃的洗衣机。那一秒，家里不是解决了问题，只是把先问谁的顺序慢慢换回来了一点。爸爸没有再多说自己会不会修，他只是又听了一次，伸手示意儿子先别急着把洗衣机重新关上。儿子站在旁边看了一眼手机，又看了一眼爸爸。搜寻页还停在那里，第一个结果已经跳出来了。他手指差一点就要点下去，最后却先把页面退掉，打开录音。洗衣机又撞了一声，他没有急着问网路这是什么问题，只是把那几秒声音录了下来，像是第一次把答案的位置先留给沙发上的爸爸。妈妈原本想说还是找人来看比较快，话到嘴边又先收了回去。那一刻，家里没有回到以前那种什么都靠爸爸处理的日子。爸爸也没有起身逞强，没有说自己一定能修。可顺序已经和刚刚不一样了，不是先查网路，不是先问维修，而是先把声音留下来，先让爸爸听，先听他怎么判断。儿子把手机收回来时，那页搜寻画面已经暗掉了，荧幕里留下的不再是洗衣机怪声怎么办，而是刚刚那段脱水时闷闷撞响的声音。那天晚上，洗衣机最后还是先停在那里，没有急着处理。客厅重新安静下来后，电视声音比平常小了一点，阳台那边只剩一点湿衣服的味道。爸爸没有说自己明天来修，儿子也没有立刻打电话找人。可是儿子把手机放到桌上时，没有把那段录下来的声音删掉。当明是空白的，时间很短，听起来也只是几下闷闷的撞响。可他手指停在荧幕上，最后还是把它留了下来。几天后，客厅那台用了很多年的电风扇转到第3段风速时，忽然刮出一声细细的摩擦声。妈妈正要说是不是也该换新的了，儿子已经先把手机拿起来，只是这一次他没有先打开搜寻页，他先按下录音，等那声音再出现一次，然后走到沙发旁，
把手机放到爸爸手边。你听听看。爸爸没有马上回答，他只是把电视音量再转小一格，低头听了一下。那声音很短，也不一定真的严重。可儿子站在旁边，没有催，也没有先说网络上怎么讲，他只是等爸爸先听完。爸爸不一定每次都能修好，可家里好像又慢慢记得，有些声音还是可以先让他听一次。家里有东西坏掉时，你会先怎么做？ A. 先上网查原因。 B. 先问家里有经验的人。有时候不是老人一定会修，而是他们曾经靠经验撑起过很多生活。你家也有这样一个人吗？